哇，最近工作上遇到一个不是很大的问题，但是要一直重复做一样的东西，就很烦。然后我就用 AI 帮我 vibe 了一个小工具来优化这个工作流程，结果效率直接提升了超过98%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最近我手上有很多文件，然后每个文件里面的图片我就要把它们 crop 下来，然后 crop 了之后就要给它们不同的命名，所以我就只能够每一张图片都要去 Command 加 Shift 加4，然后选了我要的区域，存在桌面，按2下文件名去改成我要的名字，就很烦。每一张图片你都要做一样的流程。如果今天是10张、50张就算了，但今天是要500张、1000张，真的是要疯掉了。然后我就用了 Codex 帮我 vibe 了一个小工具来帮助我，然后我就可以直接上传 PDF 到 Codex 帮我写好的这个小工具，对准我要的区域，然后放上我想要放的名字 ，Enter， 选择区域，填上名字 ，Enter， 就那么简单。全部图片就已经截好图，然后还命名好了。你全部图片都截完过后，你就可以按 Download 的 button， 然后就可以直接帮你存到你的电脑里面去。就仅仅是优化了这一个流程。原本我一个文件要用半个小时到40分钟来截图加命名，但现在3到5分钟就能够搞定了。当然还是有更激进的做法的，也可以直接让 AI 去读取 PDF， 识别里面的图片，然后调用工具把图片给截出来，然后再命名。但是为什么我不要做到这一个程度？因为这样子会非常的烧钱，很费那个 AI 的 token。我觉得现在把我原本的工作从30分钟优化到3分钟，这个进步我已经非常的满意了，而且整个过程不会产生额外的费用。最后，我现在在做一个挑战，你们可以留言写下你们最近在生活上或者在工作上遇到麻烦的事情，想要解决的问题，觉得很繁琐，我会选几个，然后用 AI Vibe Code 小工具帮你们解决你们的问题。大家可以积极留言或者是私信我，我们下期见。